福冈大学出生戏剧杯日前登场，针对了大一新生，透过了三好歌还有校歌的演唱，在歌池当中来学三好精神。今年15个科系抢夺冠军，我们来看精彩的表现。 列队整齐，开口高歌。福冈大学新生齐唱校歌，伴随音乐节奏又唱又跳。福冈大学校际出生杯登场，由大一新生透过三好歌以及校歌竞赛，从演唱中学习做好事、做好话、存好心，借着这个唱歌，把我们这个三好歌、校歌的内涵意义能够牢记在心里。 同时啊，也因为生计的这个三好歌和校歌的内涵，未来能够充分展现在行为表现上。每一个动作都不马虎，学生团结合作，拿出最好一面。感谢学长姐们。 他们努力的教我们怎么跳，然后要把我们的社会系的精神要拿出来。得到第二名的成绩的时候，我们很兴奋，然后也很谢谢学长姐的照顾。台上一片活力四射，台下用热烈掌声加油打气。福大新生透过歌曲深入了解新生大师三好精神。 养成心中良好品德，在生活中实践三好。民视林君毅，宜兰采访报道。